每年四月份开始是鲜蚵的产季，而在嘉义东石，全台牡蛎养殖重镇。最近，蚵农跟餐厅业者都明显感受到鲜蚵的产量一年比一年少，怀疑跟沙洲地形的改变大有关系。肥美蚵仔在烤架上滚烫冒泡，香气四溢。另外一边，铁板上蚵仔加上鸡蛋、蔬菜，台湾经典小吃蚵仔煎马上出炉。四月开始正是嘉义东石蚵仔的产季，不过这几年的产量明显下滑，差不多少了两三成油啊。烤蚵业者感受明显，蚵农更是叫苦连天。减食济，第一嘞十年前收了较好。根据渔业署统计，2017年蚵仔产量一年可达23,279吨，不过到了2021年只剩下17,954吨，几年下来数据一比就少了22%，产量一年比一年还要少。原因为何？众说纷纭，推测可能跟污染和地形改变有关系。我今天只会刷一照，伊那刷啦，阮蚵仔无少人吃，就那鼻底下会去得死啊蚵啊。所以的收少，阮就爱落南落，落南落，风台天来，袂歪咯。产量大减势必影响整体产业，该怎么解决大自然改变的问题，也成为眼前的一大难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